朋友们，大家好啊！大家好。今天呢是2025年的10月15号啊，现在呢已经是深夜了。那么大家呢要看到这个视频呢，应该是明天啊，就10月16号。本来呢我们应该睡觉了啊，但是因为这个新闻啊实在是很重要，我觉得对所有的就是要移民西班牙或者已经移民到西班牙的人来讲都非常的重要。所以呢，我也就今天下午啊，就翻译啊、找资料啊，搞到现在啊。那么终于呢，我们把这个视频呢，可以给大家做出来了啊。今天呢，就西班牙的人民党，就是 PP 党，对啊，也是西班牙最大的中右翼的政党啊，它呢正式推出了一个新的移民法案。那么之前呢，我在之前的视频里面，我之前视频你有没有看过关于移民方面的？对就我也说对吧？我说就是这个 PP 党之前他们反正反对那个左翼提出的什么50万合法移民，要将50万移民合法化。对对对，但是呢，就是他们又没有拿出一个具体的法案。当时只是说要打分啊什么的啊，这个在之前一个视频里面我说过。那么现在呢，他就真正的正式的提出了一个法案啊。那么这个法案呢，可以说是从2015年到2025年来讲，这10年里来呢，最强硬的啊，最强硬的。那么奇怪的是什么呢？就居然和我之前视频里面说的差不多啊。我之前分析啊，我就说未来可能会针对这个入国籍，对吧？国籍入籍的难度啊，还有就是对已经获得居留永居没有就短期居留，然后要申请就是长期居留的人啊，还有呢就是对于这个扎根居留的合法化啊，还有就对那些就是拿着这些免费医疗的啊，就是说本来这个服务就是一定要针对那些已经有工作交税的人，但是他现在就西班牙有些地区，像什么加泰罗尼亚地区，他也是可以拿这个免费医疗嘛，对吧？那么这个法案呢，就全部针对这一系列的啊。那么它呢，主要提出的几点就是，首先就是拿国籍，它要有更高的语言标准啊。然后呢，长期居留啊，不再靠就是说住满5年，以前就只要你住满5年，然后你在一定期间里面没有离境，对吧？不管你有没有工作，不管你什么，对你都是可以就是拿到长期居留的，比如说非盈利，对吧？而是要靠工作贡献啊，还要有融入。然后呢，福利和签证啊，签证就是短期来的签证，不是旅游签啊，就是说短期你来的什么工作签啊，什么这些签证，就福利和这种短期的，它都要靠打分制来进行啊。这个打分制就跟什么美国啊、加拿大这种差不多。那么现在很多朋友就会担心，对吧？包括我们自己也是的，为什么我要去看？就是我会担心啊，这个东西什么时候执行？对吧？还有呢，就是对于已经拿到了国籍，或者说已经拿到了这个长期居留的人会不会就是也被影响了，对吧？所以呢，今天这期视频呢，我们就好好的、完整的聊一聊啊。那么2025年呢，这个西班牙的移民问题呢，已经成为了就是民众最关心的前3大问题。一个是住房，一个是移民，还有就是医疗还是工作什么的啊。几乎呢，我们其实每天都能从这个新闻上就能看到的啊。上次我们就讲了，对吧？讲到那个50万移民等待着合法化啊。对。那么这个50万移民呢，就现在还没有被合法化，对吧？那么对什么各种资源啊、教育啊或者医疗啊、地方政府啊这种各种救助系统就几乎是崩溃。对崩溃啊。同时呢，就是西班牙的失业率依然就是高居着在欧盟是前列的。那么很多中产阶级呢，还有工薪阶层呢，他们也抱怨，对吧？所以这种情绪呢，就给了那个极右翼就是那个 VOX 党很大的这个发挥的空间啊。他们呢就说就是要优先西班牙人，然后才是移民，对吧？就这是他们的一个旗帜。所以呢，他们就
吸收了很多原来就传统的那些右翼的选民，就属于原来 PP 党的选民，就人民党的选民，就被他们给吸走了，对吧？所以呢，这个人民党呢，他看到这种民意就跟着维克斯、跟着极右翼走了，那么他也着急了，对吧？所以他们的这个飞霍就是费霍先生也是他们的主席，对，就这个星期呢，就在巴塞罗那发布了一个全新的完整的移民计划那么这句计划呢，就里面有很经典的一句话是什么呢？就是国籍不是被赋予的而是努力获得的那么这句话呢，基本其实就是定了这个提案的一个基调，对吧？就是说你要留在西班牙，对吧？对。那么你要靠努力、贡献还有融入那么我们就先说一下这个长期居留。长期居留呢，就现在的规定，你知道长期居留是什么吗？就是你要连续的合法的住满5年。对，就你连续合法住满5年，你就可以申请长期居留对。那么申请时间呢，一般来说是几个月？3到6个月吧，我觉得。3到6个月那看地区的，对吧？对。那么以前这个长期居留呢，也叫永久居留，永居那么听起来呢，其实还是可以的，对吧？因为很多人他来，尤其带小孩读书的那些或养老的那些人，住满5年，很多非盈利的人嘛，就住满5年，然后想就是在工作或者说拿个长居以后，就等于有了一个工作许可，对，或者说他有一个随时可以来的地方，对吧？对，就他做5年移民监，因为5年是跑不了什么地方的，对吧？那么现在呢，这个就改变了在最新的这个提案里面呢，就他说长期居留的授权不再取决于日历，而取决于努力就这个不只是你在西班牙住满5年，你就可以拿这个长期居留了，你要证明你这个几年真的是在工作，然后有纳税然后有融入社会那么这个里面呢，它还加了一些标准就首先是否有合法的工作第二呢，是否交税或做过自雇，就是你有没有交自雇。顺便提一下这个自雇这个最近也是那个叫什么社保就一直在涨价，自雇的社保就是最近很多搞自雇的人都在反抗嘛，抗议说那个自雇越来越贵了。反正自雇的这个社保，我看到一直到因为现在最新的是到2028年的价格，就比现在要贵很多，那么还有呢，就是你是否会西班牙语并且你有没有参与这个社区活动社区活动这个挺新鲜的，对吧？就可能什么社区活动呀？社区活动就是说你有没有，比如说像他们一直搞这种社区定期的那种什么他们的那个节假日之类的，对就是你要融入嘛，你要融入这个社区，你要会讲这个西班牙语，对吧？就不能你好像像个隐形人一样，像个局外人一样对，局外人一样，这是不行的，对吧？还有就是你有没有依赖过社会救助？就比如说公共医疗对，你有没有拿过公共医疗，对吧？那有的人很聪明，觉得我来这边找个地方先去拿点公共医疗，对吧？那这个你就被记录在案了那么呢，这个呢就代表着一个根本的这个转变，对吧？这个之前我也说过，就不再是你住满时间就可以拿身份，你就是看你要交税你的工作，还有你交多少税，对吧？所以呢，就是以前只要你没有犯过法你住够时间就可以。未来呢，就是你要提供工作合同、社保单、税单、语言证明那么我觉得这个其实是针对哪些人的，你知道吗？哪些人你说是没有交过税，没有工作？那就比如说非盈利是不工作不交税的吗？对就是其实我觉得他这个东西他没有明讲针对非盈利，不像他就说针对长居的人，对吧？他就说针对长居的人，但我觉得他显然是就针对非盈利的，针对非盈利。还有黄金签证的人，就之前的黄金签证的人。
之前黄金签证你也不好说，因为黄金签证他们是有工作许可的。对对，他可以去工作，他也可以去做生意。做生意，对。他如果做了生意或者有工作，那么他是符合的，对吧？就是说，如果你也只是黄金签证，但你没有工作，你也没做生意，那可能就也算是他这个里面，对吧？反正我觉得他这个建制就是主要群体是非盈利啊。然后呢，就是一个打分签证啊，打分签证呢，这个之前也说过啊，但是当时没有说过具体的。它现在呢，就是它有一套完整的这种积分制的体系，就根据你的年龄、学历、工作经验啊、西班牙语的水平、文化适应力啊，然后这种因素呢来进行评分。分数高的人呢，你就能优先获得这种签证，还有居留啊。那么他们打算把这种打分签证呢分成3种类型啊。第一种呢叫雇主预聘签证啊，就是说如果你在国外呢，你就被西班牙的公司被聘用呢，尤其你是在一些什么战略行业，对吧？比如说什么科技啊、医疗啊、农业啊，对吧？那么你就会被优先录取。这其实有点像这种优才，对人才引进这种，对优才。第二个呢，就是紧缺岗位签证啊。紧缺岗位签证呢，就是针对什么呢？就西班牙缺少人的行业，比如说建筑啊、养老啊。对。养老就是指那种护理，对护理，还有什么餐饮啊，对吧？农场啊，那么这部分呢会得到政策加分啊。第3类呢就是过渡签证啊。过渡签证呢就是给目前在西班牙啊，但是呢就没有这种合法身份的人一个机会，对吧？他们可以申请一个临时的打分签证啊，然后在限定的时间内呢，就你要找到工作，找到了呢，你就能够留下；找不到呢，那你就要离开啊。其实这个呢看起来挺好的，对吧？好像给很多就是说，暂时还没有一个合法身份的人一个机会啊。但是其实它是针对什么的，你知道吗？它其实就是针对之前左派提出的那个50万非法移民大赦这个版本。因为之前我不是说了50万非法移民大赦就在这个月要出结论嘛，对吧？啊，那么他现在呢提出这个东西呢，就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择优合法化。就是这批人，对对对，对吧？就是说他们都是去就是做那个扎根居留的嘛。对对，本来你要去搞一个扎根居留，他现在给你搞个过渡的，就是你去找工作，你找得到你就留下来，对吧？你找不到，那么你就要离开，对吧？那比之前那个就是完全给你一个，就是你一下子什么合法了什么的，就是他这个压力要少很多。对，有很多人你达不到条件，你直接就拜拜了嘛，对吧？啊，那么这个非霍呢，他说的很直接啊，他说我们不再搞普遍的这种大赦啊，只为那些真正有贡献的人开放通道啊，就这个意思。那讲的简单一点，就是你要证明你的价值啊。对。那么后面呢，还有就是讲这个福利啊和这个合法居留要挂钩啊，就过去的那种，就是你只是搞一个什么住家登记，对，这种居住在这儿，对，就不管用了啊。这个其实住在西班牙的人，已经住在西班牙的人，或者说已经拿到居留的人是懂的，对吧？啊，就是在西班牙啊，不管你有没有身份，那么你都要到那个市政厅去进行一个登记，对吧？那个叫什么？empadronamiento。对对对 empadronamiento 啊。那么就是你这个一登记以后呢，你的孩子呢，你就可以去注册上学，或者说你去那种社区医院，对吧？什么家庭医生，你可以去看病，对吧？当然这个是要看的，这个是要看地方政府的。你像那个加泰罗尼亚、巴塞罗那，对吧？它这种地方就对这种就是你只要有这个登记的，他就会给你一个医疗卡的，对吧？但是在很多地方啊，你比如像瓦伦西亚、什么阿里坎特这种地方就没有，他只能给你就是进行紧急的这种紧急救助啊，就比如说什么你腿摔断了呀之类的，对，就是这种。但是如果你要去看病那是不行的，对吧？那么现在呢，他们也要改变了啊，他们也要改变了。他们的提案就是什么呢？就登记啊，只是用来统计你这个人住在这里啊。
未来只有合法居留的人，你才能够申请社会补助、住房津贴，还有教育补贴啊。就说白了，其实就是公立医疗、公立教育嘛，对吧？对啊，当然了，就是他说非法居留呢，你还是可以有权获得基本的这种什么紧急医疗啊，但是呢，这个其他的一切的就不再会有了啊。那么这个呢，也是他这次的核心理念，就是福利呢要和贡献要挂钩，社会资源呢只给合法还有就是纳税的人啊。但我觉得这个也是很合理的，就这一项提议啊，对对对，就是你如果要讲合理，就完全都合理都合理，对吧？是的。那你说对那些就是就是现在进行的这些制度，那左派也说合理啊，他说我什么带来经济增长了，对，这个东西我觉得就看站在什么角度吧。对，就我们其实只讲这个现在发生的事情，就是它是一个新闻，对我们移民有什么影响，对吧？你具体什么政治上，你说你支持谁，我支持谁，这个我觉得没有意义，因为每个人其实看我们频道的人，说不定他们家里面一家人想法也不一样。那么还有呢，就是他说这个加入西班牙国籍啊，这个门槛呢要全面提升了。那么现在呢，你拿国籍啊，就是成年人来讲，就你是住满10年，对吧？合法住满10年，合法住满10年，然后你语言上是通过一个 A2级别的语言考试，对 ，Daily A2啊，那也是个初级水平，对吧？啊，然后呢，你再通过一个 CCSE 的宪法和社会常识的测试，对吧？但这次计划下来是什么呢？这个计划下来就是语言门槛要提高到 B2级别，是要有证书的，啊，这个 B2跟 A2差的挺远的，其实，对对，差距很远。B2应该是你要考大学，对，你必须要有 B2，就最起码你要有西班牙的高中生的水平，之前其实 A2的话，我觉得应该只有小学生的水平，对吧？就他跳过了初中生，小学生我觉得都不是吧，幼儿园吧，可能。那现在就是从这个幼儿园一下要给你跳到高中啊，所以这个语言难度，对吧？我觉得对于很多人来讲，这个都很难。对于我都，B2算是中高级吧，西班牙语中高级。对，对于我来讲都觉得难啊。但是你在德国也是的，德国它现在好像是 B2德语，它也给你提高到 C1啊，还是什么东西的，好像德国就德国陆基，那更夸张了。对对对，就都在提升啊。那么它并且呢，它要增加对于宪法、历史、文化还有价值观的考试啊，就他们要确保什么呢？就拿到国籍的人是真正的认同西班牙的制度，还有它的文化的价值啊。就是说，你不能只是生活在西班牙的人啊，你要是成为西班牙人啊。你觉得听下来怎么样？我听下来感觉就是这个难度确实一下子提升了很多，不管是入籍还是就是要获得永居。那你觉得对哪波人其实压力最大？其实我觉得对我觉得对国籍还好，因为你是先获得永居嘛。对。我觉得在永居这一关，其实已经门槛就一下子上来了。对。谁能保证就是，其实他就是要你一直上班的人嘛。你不是一直上班的人，就是你就拿一个临时签证就行了，他的意思，对吧？就不想给你这种永居了，因为永居了以后你就可以入籍嘛。你不是永居，你是不会去入籍的呀。对吧？对，肯定是先有永居，然后再去申请入籍。对，就按正常的流程来说。对，所以他等于就从永居开始，他就给你限制了一个很高的门槛。对，对吧？那么当然了，他现在只是一个提案啊，他还没有成为法律。那肯定大家都会很关心，对吧？就什么时候会执行这个啊？我自己也很关心啊。那么我就把这个西班牙它这个议会的立法程序呢，我给他仔细的去分析了一下啊。那么现在呢，这个执政的呢，它仍然是左翼的政府，就是社会党，就是 PSOE 啊，还有那个苏马联盟啊。所以呢，这些政策呢，它暂时还是不会生效的啊。
那么他想要这个政策实施呢，他要满足3个条件。首先呢，就是这个 PP 党在未来大选中获胜啊。那么根据现在的就是大家的分析来讲呢，他未来有70%的把握，就70%啊，因为那个社会党他执政太久了啊，就是大家对他的不满，就是在现在积累了很久。还有呢，就是因为整个世界从美国一直到欧洲都在向右转，所以就是社会党它还是属于左派党嘛，那么它等于是孤掌难鸣，对吧？第三呢，就是我觉得美国也会施加压力，因为美国这2天那个川普又说要把那个西班牙开除那个北约啊，他就说那个西班牙什么，反正就说是把西班牙说的很烂吧，对吧？一通说啊，还说要对西班牙进行关税战，要对它进行100%的就加税啊，就是如果他不肯提高军费的话啊。第二个呢，就是他要成功的组建成政府嘛，因为大选完以后他就要组建政府。那么这个政府呢，它可能是和这个 VOX 极右翼联合组建这个政府，他肯定是支持他这个东西的，并且 VOX 可能还觉得这个东西太松了啊，VOX 可能觉得就是说那个关掉边境，不要移民了，等到那个西班牙就是西班牙人都有工作了，再开放移民，这是 VOX 的这个想法，对吧？最后呢，就是通过议会立法程序。那么时间线上来讲呢，就是说下一届全国大选呢，应该是在2027年，所以呢，就是他如果真的上台了，他执行呢，应该是在2027年，在2027年的就是年中，或者就是在2028年开始啊。但是呢，我们也要注意，对吧？就是 PP 呢，它在一些自治区呢，它已经执政了，比如说像马德里，像安达卢西亚，像穆尔西亚，对吧？那么他们有可能会提前在这些地方呢，就进行部分的政策试验啊，或者说他就把他这个理念传输下去，对吧？对。那么最后呢，就是大家很关心的，肯定就是已经拿到国籍或者说长期居留的人会不会受影响，对吧？这个很多人是关心的啊。那么先讲已经入籍的人，已经入籍的人呢，就你是不用担心的，因为就是这个国籍一旦你获得呢，哪怕你是犯了什么法什么的，他也不能把你直接开除国籍所以基本上就稳了。这个也是就是已经入籍的人对这些什么移民什么条款应该来说是比较就是说绝缘的，对不会受到影响，不用担心这个事情。对。那已经拿到长期居留的人呢，对吧？已经拿到长期居留的人呢，就是现在你拿到的长期居留呢，就你是不会被取消的，就他不会追溯到前面，对吧？但是未来就是如果他 PP 党执政了，那么你在续签，就你长期居留是一次次续下去的嘛，5年换5年，或者5年换10年了，对吧？好像现在，那么你续签的时候呢，他可能就会增加，对吧？就你是否工作、是否纳税的审核的要求，对吧？除非就是你到了这个退休的年龄，我觉得就是你已经到了退休年龄了，那么有可能这个就不会。但如果说，比如像我们这种人，如果拿到长期居留了，那么现在你再去续，那么你可能他就会看你有没有工作，有没有纳税，对吧？他觉得你贡献不大的，可能就会不给你批了，对吧？所以这种是有可能的那么还有就是正在申请的人就如果你已经递交了这种国籍或者说居留申请，那这个会不会有影响这个呢其实也是一样的，就是现在你提交的都没问题的，就你只要是在它这个新法生效之前你提交的都没问题，但是新法生效之后你再提交的，那肯定就不行了，对吧那么第4类呢，就是非法居留或者说那个扎根居留的人，对吧？就扎根居留的人吧这个呢其实是
PP 党他已经明确了，他已经表态了，就是他反对大赦，他的意思就是要通过积分打分，来筛选，啊，他觉得就是说给这个扎根拘留的人，他要进行就是个案来处理，就不会大赦了，对吧？我觉得这个是最伤的，啊，因为为什么？因为怎么通过个案来处理？对，因为这个就是你比如说就今年如果来的人，或去年来的人，那么他们很多人想什么2年、2年、3年过后， 2年、3年过后，对吧？因为你现在的法律是2年，但2年你还要申请都要6个月，对，那么你就要2.5年，那么你如果是2025年，那你现在来了，你到2027年才刚刚能申请，对吧？对，所以这个会卡的非常的那个，而且如果你就算你申请了，那么你还要续下去啊，对，你还要变成永居，他永居又要给你语言要求又什么东西的，对吧？就这个打分什么，我觉得就是对于这批人，我觉得限制是最那个的，对吧？我觉得就是对于年轻的非盈利的人也有影响，就是说你绝对不能就是只是年轻的非盈利过来，消费啊，或者说就是你不做生意啊，不投资啊，或者不工作啊，我觉得这都不行的。你过了年龄的这种60、70岁本来就退休养老的人，这个他们也没办法，对吧？可是他这个也很矛盾，因为非盈利本来就是不允许工作的呀。那他就是对呀，那换长居，他就不给你换长居啊。就你如果是那种年纪很大的人，那么他就可能会给你换，对吧？因为他现在的逻辑就是说，如果你换了长居，你要增加我的负担呀。其实逻辑本身就是还是从负担嘛，对，就是免费医疗。那你说你如果那个你换了长居，你就开始要工作，你要医疗，那你这个就是你又没交税，那确实对他这个是他觉得就支出就变大了嘛，他现在就削减这部分支出嘛，对吧？所以我觉得就是他的想法是就是像我之前说的一模一样，对，我就变成了一个这个预言家，对预言家了是吧？啊，当然我有一点是没预测对的，我之前说他们会对国籍什么增加年限，什么10年入籍，对，我以前好像说过15年之类的，对，就入籍变成12年啊，什么永居变成更久，对吧？但是现在看下来，就是他确实对这方面下手了，只是他的形式有点不一样。对，但是有一点我说的很对，就是说我说他一定会要你有工作，并且交大量的税，这个是肯定的。好吧，那么这个呢，就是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没有了。好吧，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紧急做出来的节目啊，大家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在评论区讨论啊，然后自己就已经来了的人啊，就你还是要快点去考虑一下，对吧？没有来的人啊，也要再想一想，就还值不值得来，对吧？已经来的人也要自己去看一下，就是说未来这个时间线跟你未来的计划会有什么样的这种变化嘛，对吧？好吗？再见。再见。